自古在华夏，权力更迭可能不会发生在朝堂，更容易发生在饭局上。这就是一场堪称大秦杯酒释兵权的饭局。赢渠梁上来就表明了立场，今天开心，咱们该说啥说啥，都别太拘束。一听这话，车英就开心了，我的个亲娘嘞，我早就不乐意憋着了，大秦第一硬汉这时候就得出来控场了。闭上你们的嘴。剩下的公孙谷、杜志，你瞅瞅我，我瞅瞅你，好家伙，都是千年的聊斋，就别搁这儿装狐狸精了呗。我就是通知你们一下，你们只需要照做，不需要有任何意见。我们大秦也该整一点小王八的屁股。新规定了，这个推行新政肯定是要有人事上的变化，现在动谁都不好，只能将诸位的官职向上擢升。我赢渠梁哪能有什么坏心眼，给你们升官的大好事，希望你们可不要不识好歹。当然呢，要是变法成功了，你们就挂着虚职吧。秦孝公要宣布人事任命书了，可杜志纯属曰，小王八看戏还过来凑个热闹，我没别的意思，你给我讲讲新政是啥不，是不是按照老师的想法执行的。大秦第一硬汉赢钱都得吐槽一句，添你杜志麻烦。接着说，眼瞅着杜志不说话了，赢渠梁才有了动作。首先就是针对变法利剑一般的安排，警监内史干得不错，但是披露太多，去左庶长府当个长史。小将车英历练也不足，迁任到左庶长府上继续干卫尉。赢渠梁这是把一文一武两把利剑放左庶长府了，给自己的青山松柏铺路了。接下来才是重头戏，子岸干溧阳令，专业不对口，回你的军队待着吧，出任前将军。岂有此理！军中的刺儿头虽然不服赢渠梁，但一定服赢钱。溧阳城的刺儿也被拔干净。甘龙老眼一眯缝，我的个亲娘嘞，你快长点脑子吧，我的傻徒弟。臣奉命。收拾完了，没头脑杜志不高兴，公孙谷也跑不了。你这么有学问，先给我当家教去吧，地位跟上卿一样。到了好大哥赢钱，赢渠梁先是说大哥职位太多，干脆也去当赢寺的老师。鸟，我能做太子傅。把好的哥都安排了，整个朝野就剩下一位重量级的老甘龙了。上大夫甘龙，年高德少。接着又是一顿彩虹屁，什么文臣武德，什么凝聚朝野，恨不得把甘龙说的是前知五百年，后知五百年。最后话锋一转，擢升太师。年纪大了，当当吉祥物吧。以上几位的工作就让年轻人来做吧。老臣奉命。老甘龙又能有什么坏心思呢？只不过是前脚答应好好当老太师，结果吉祥物后脚就找来杜志。杜志来表面上是为了交接工作，实际上还是为了跟老师一起商量咋办，甚至他们还想拉公孙谷下水，没想到公孙谷人不来，这哪是风雪呀，这就是找借口不来呀。那杜志一看咱们的反对变法阵营还拉不拉上公孙谷啊，老甘龙就当场展现了一波说话的，这叫国事顾步。小伙伴们，你们学废了吗？学生记住老师。对于公孙谷，老甘龙很重视，不可纠缠，但是也不能放弃。他和咱都被排挤出了新政之外，内心能没想法吗？心里能没有一丝丝的小火苗吗？也就是说呀，咱大秦的天马上就要变了。杜志才后知后觉的张大嘴反应了过来，不会吧，他们不会在大秦要大折腾吧？那会是谁当这个执剑人呢？难不成是未央啊？老甘龙终于是忍不住了，草包是你自家。说完杜志老脸一沉，我没脑子这事儿您别明目张胆的说出来。话锋一转，就说起赢渠梁不对了，咱当初就应该拥戴他。赢渠梁件件事处理的都很好，不拥戴他拥戴谁？老氏族、贵族、官僚体系谁都不得罪。而接下来迎着大秦的风雪，一次改变大秦命运的朝会即将上演。